好了，我们看这个上市的法律审核的第三方面啊，就是规范运行。规范运行它有几个方面的要求，一个是依法健全各项的制度，一个是董监高的任职资格，一个发行人的内部控制制度，一个近三年不得有重大违法违规的行为，一个是不存在违规担保的情形，一个不存在资金占用的情形。那我们作为发行人律师或者是我们的保荐人，我们就要从规范运行，就要从这六个方面去审核发行人，对吧？你得去查核验他。那么作为一个股份公司，那你就应该有现代公司治理的制度，那么你要有多层次的这个公司治理结构，有股东大会，有董事会，有监事会，有独立董事，董事会秘书制度，对不对？你得有这一套，把它做齐了。做齐了以后，你还要运行一下啊，开开股东大会，开开董事会，有一些决议啊，要上轨道，规范运行。你首先公司制度得设置这些制度。所谓的独立董事是指不在公司担任董事外的其他职务，就是你独立董事是不能担任公司兼任公司的副总裁的，对不对？你独立董事是独立的，并与其所受聘的上市公司和主要股东不存在可能妨碍进行独立判断的关系。大家注意，没有关系也是当不了独立董事的，因为独立董事都是董事长提名的，对不对？我们当了好多独立董事，那你以为是白当的？长得帅，长得像徐峥就可以当，对不对？你是帮助人家并购了，对不对？你是给人家设计了交易结构了，或者给人家与帮助了，人家会邀请你，对吧？因为独立董事是有薪酬的，他除了薪酬，他有社会影响力，有地位，对不对？他肯定是跟董事长或者总裁有千丝万缕的人际关系。但是即便是有关系，也不足以为这些关系去影响他的独立性。就是我跟你是好朋友，对吧？你让我当独立董事可以，但是你让我去跟你一起去骗股民和证监会，对吧？你做假账10亿8亿，那我凭什么跟你干啊？对吧？因为独立董事的薪酬是不高的，他基本上是一些车马费啊。关键是你有一些影响力在那啊，你这公司的高管，你有知情权，你可以积累管理经验。不管是独立董事还是股东董事，作为董事而言，你的权利都是一样的，所有的知情权都是一样的，所有的决议报告的原始材料都要报给你，你的表决权也是一样的，只不过说是你的来源不一样。你是股东董事是股东委派你来，你独立董事是因为你是市场上的专业人士，律师事务所、会计事务所、券商高级管理人员，你或者是大学的教授，对不对？你有一定的这种影响力和威望，人家才愿意聘请你，对不对？但是你就不足以去影响。但是你大家说哦，独立董事是不是不能跟上市公司有一点关系啊？那也不见得，他要董事长要了解你，对吧？你呢是在你可以坚守你的原则独立董事，但是你在坚守原则的基础上还要懂得配合上市公司，对吧？你不要来一个什么议案你都否决，那就停摆了，无法运营了，对吧？什么你都否决，对吧？我们就说危害到中小股东利益的，对吧？存在重大监管缺陷和瑕疵的，我们要予以否决。但是过得去的议案都要支持他嘛，对吧？你要他，所以他必须对你了解，他不了解你弄了一个你什么都反对的，然后你要换掉他呢，证监会还很怀疑，还会进来调查一番，对吧？所以他会很谨慎的，他不是随阿猫阿狗随便放你进来的，他得考察你一下，你的专业性，你的为人，你是否能跟别人合作，对吧？你是否能够理解上市公司的位置，对吧？那你做独立董事也不能什么议案都否决，对吧？但是就是伤天害理的不能干，也不值当，对不对？他给你个这个5万8万块钱
董事袍金一年，对不对？然后你给他杀人放火，你知道吗？那肯定不知道，对吧？那就是过得去的、合规的，我就同意；不合规的，坚决反对。有时候大家协调不了，就说你别上会，妥协这个事项，不要上这次会议，你搞定搞平了你再上，对吧？你有那个有缺陷，有不符合规的地方，你搞平了。现在对独立董事的人数的要求是不能少于股东董事的三分之一，所以最佳董事会的人数是九人董事会，六个股东董事，三个独立董事，那不就正好三分之一吗？其他的不是这个九人董事会，这个数都不整齐的，十一个人就会出现半个人，七个人啊，五个人都会出现半个人，对吧？它是不整齐的，对吧？说三分之一，那最现在最佳和最多的董事会，最普遍的董事会是九人董事会。那你三个独立董事，他是这样分配的，他必须是要求。必须有一个人是懂财务的，一个人是懂法务的，另外一个的人是懂专业的，对不对？比如说你是这个东方通讯，你请一个律师，请一个会计师，类似这，或者你也可以请一个这个。比如说我在天地园的时候，跟我一起做独立董事的那两个人是谁呢？一个是西安交大的会计学院的院长，另外一个是西北政法大学的法学院的院长，一个就是一个是法学教授，一个是会计学教授，那么他们就负责法学，另外一个就负责财务，对吧？那我参加，他是作为房地产方面的专家去参加，因为我是研究房地产嘛，我们在这也开房地产金融的课嘛，对吧？那是用这个身份去参加。他是要求董事会里面的三个独董，三分之一的独董当中，他是要求有一个是专业的，一个是法务，一个是财务的，对吧？那你这样的话才能对他关键的法律问题、公司运营当中的财务问题和专业问题做出判断，对不对？所以我给他们做董事的话，我每年都给他们讲一次对房地产市场和调控政策的理解和看法，对吧？那对他们有启发，对他们经营是有帮助的，他能判断出基本趋势。而我很幸运的话，当那么多年基本上每次都讲对，方向性的都是对的，对吧？那就是也体现了我们的这个专业性，对吧？那他是需要这样的啊，他是能够增加上市公司的管理的这个绩效，提升他的价值，对吧？他是有要求的。要有个董事会秘书啊，专门的董事会秘书是一个庞大的职业需求。董事会秘书在上市公司里面是领取上市公司副总裁的薪酬待遇，他的职别是按照副总裁来的，所以你听起来是个董事会秘书，但是实际上他是一个副总裁的角色，他负责信息披露，负责公司的信息披露合规，对吧？这一块负责董事会的这种召集通知，董事长召集由他来发通知联系组织这个议题意向，对吧？撰写董事会的决议文件，然后安排签署备案，对吧？他都做这些工作。所以董事会秘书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就业方向。那他是副总裁的待遇嘛，对吧？那上市公司三四千家，那就有每家公司都必须有一个董事会秘书，对吧？所以你要是硕士毕业干个三五年，能干个董秘也不错，那等于上市公司的副总，对吧？那个收入就 OK 了，对吧？他是还是不错的，而且比较接近核心层，因为他知道的信息是比较核心。
而且去做投行，我们去 IPO 的时候，不是总经理去的，是董事长和董事会秘书去的。比如说我是保荐人，就三个人嘛，保荐人、董事长和董事会秘书去的。因为董事会秘书比较知道公司的规范运行啊、法律法务啊、公司制度啊这些，对吧？嗯。